好 ，SCA 整个在推动的时候是一种生态性的方式来做推动。那其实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希望能够累积科普的知能。那当初我们在思考这个问题的时候，两个方向要做。第一个，科普书籍的出版，唯有有足够的人投入这个领域的研究，这个领域才能够蓬勃发展。所以那时候呢，我们希望瞄准的就是书籍的出版，还有军医的一个上线哦。好，那在这里我们非常的感谢哦，其实，在社群里面非常感谢高慧君老师，南港高中高慧君老师，每次我们去他们学校，他就是写书就送给我们，好让我们去读，所以他也给我们很多的启发，教我们怎么样跟出版社啊，或是怎么样来写书，其实他给我们非常非常大的帮助。那在他的引导之下，当然陆续就有一些书籍的一些出版。那这边的话，还有我们郑琪老师跟 Michael Pin， 我把它放上去。那我们雅慧老师今天也要送书给大家，对不对？他有新的书籍也要出来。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我们 SCA 教师社群在这个能量累积非常的快，也非常的大。但是，我们知道有很多老师没有时间写书，但是他在日常生活当中，在他的教学当中累积了非常多的教案。所以后来我们在2017年跟富林，富林当初本来是要做教科书，后来我们因缘机会跟他讲说，还是来出这个所谓的社群杂志。但是我们只有出了一本之后就没有再继续了哦。那接下来我们会持续在努力哈，因为台科大这边也会出类似的像这种社群杂志。但是很感谢，透过这个机会，我们把所有社群的一些好的教案累积到像这样子的一个杂志里面。那在这里再次感谢那个，我跟你说，国权老师真是挺我挺到底了。这个部分当初大家都非常的忙，那时候他刚好退休，他帮忙做这本杂志的总编辑，所以里面的收稿、校正，到后续的一些非常 detail 的一些工作，都是用他来协助。是不是？我们也给他一个掌声，谢谢国权老师，真的非常的感谢哦。好，接下来我们另外一个目标就是要课程上军医。那一天哦，昨天我在那边整理的时候，我一直在想方兴洲先生哦。那我那时候最深的印象是，有一次我们要去谈 Switch 的教材，我们希望高慧君老师把他书中的教材上军医。那时候方兴洲老师是跟我一起到南港高中拜访高慧君老师，跟高慧君老师谈，那个是让我觉得印象非常深刻的一次。因为方兴洲先生从美国回来台湾之后，其实你可以感受到他出现在非常多的场合，希望把军医能够推出去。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又看了一下他之前写给我的信，那容我在这边稍微念一下。他说：“慧美老师，我很了解这些创客老师的想法跟感受。如果我们只在做拔尖，我们的做法也跟他们一样。但是关怀弱势对我们来说更重要，这是为何我们要解决 scalability 的原因。偏乡学校的问题除了硬体，还包含费用、使用、管理外，最难的是老师的真能。这是为什么我们要把线上学习弄得很简单、很容易使用。军医现在有一点基础，但是还要改善很多。您是这方面的专家，请老师多指导我们。”我跟你说，我不是真的很厉害的专家，但是每个人看到这封信来自一位这么诚诚恳恳的老先生，你是全然的动容哦。后来我回他一封信，那这封信是我们对军医的承诺。我跟他说，偏乡的部分的确有较多的困难要克服，会跟一般都会地区有很大的不同，初期的投入是绝对必要的。目前我的策略就偏乡部分可以解决的就先解决，第一步会找一批可以让孩童无偿使用的硬体，当然会配合军医线上的一些内容，然后接下来就是部署的问题，等一下我们会看到我们在军医上的作为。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谢谢方董的鼓励，您的协助给社群很大的鼓励。的确，很多老师会觉得，如果我的教材能够上军医，真的是一件很棒的事情。好，那我在这里也跟大家一起勉励。我一直觉得自己是很幸运的人，有些事情之前规划很久，但是没有进展。但是当
需要的时候就自然发生了。好，特别是那一次我们才跟慧君老师谈完，慧君的老师的那本书是卖给松冈，所以基本上它是属于专属版权，大致上来讲你不能够再拿出来做任何的应用。可是像慧君老师我们谈完之后，他收到松冈的信，松冈还鼓励他，他说老师你应该要把你的影音教材放去。所以我们就觉得只要我们做对的事，我们旁边的人都会支持我们，所以我们对 G1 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承诺。在这几年的这个科普计划支持的过程当中，我们持续将一些课程上 G1， 包含像一般的 Scratch 教学、 Pickleball 的部分还有 Arduino 的部分，在这里当然不是单一的个人能够完成的。非常感谢高慧勋老师的无私，还有很挺我的宜兰县教网中心的协助，还有陈金柱老师愿意把他的课程可以做一些改制放上 G1 教育平台。好，那我们所有对 G1 只要有硬体课程，我们绝对都会搭配硬体。好，这个是我们对 G1 的一个承诺。好，那接下来呢，各位大家应该知道，我们就是希望能够来颁这个奖。我们2018年 S4A 最佳教材平台伙伴，那我们来欢迎一下 G1 平台教育基金会，我们来欢迎。好，玉贤教这样介绍他，欢迎玉贤。好，欢迎玉贤。好，那很开心有这个机会可以在这个场合跟大家做这些分享。那这个地方看到很多熟悉的老朋友，然后也看到很多第一次见面的新朋友，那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可以在这边。好，那受到 SBA 的邀请啊，那我就一直思来想去说，那我要用什么样的一个题目来去串接这场活动到军医这部分的我们的一些做法或是一些内容。那到最后呢，我就想到就是以社群来讲，我最希望看到的是一个分享的一个状态。有了分享之后，那我们希望我们所分享或是我们可能陈列在线上的一些内容，可以让大家更为广泛的使用，然后让大家都是有共同的学习，最后能够造成一个共好。好，那刚刚听到慧老师有回顾说整个 SA 的发展历程，其实对我来讲自己觉得很感动，因为我们通常都会常常听到一句话说你一个人可以走得很快，那但是通常后面还在接一句一群人可以走得更远。那会不会走更远，其实我不是很确定，但是我能确定是当你有一群人有一个共同的理想或目标在往前面走的时候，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会有互相打气，那或者说我们今天出一只手，那这边出一份力，我们可以把我们的目标继续往后面去做推进。好，那这是再简单介绍一下说在军医目前电脑科学上面的一些内容的一些呈现。好，那与其说我们是 SA 的最佳课程伙伴，应该说 SA 是军医电脑科学教材最佳伙伴。你看到所有红色星星的地方呢，都是 SA 社群不管是像刚刚提到的慧君老师，然后慧君老师啊，或者是吴森老师我们后面会开始去跟连他在这边会有 linking 的一个课程，那可能近期会不让他规划上线所以在整个课程来讲的话，我们真的非常感谢 SA 对于 G1 的一个支持。好，那另外最后提到的是在于我们除了目前 G1 线上的内容之外，那我们持续的在希望促成现场所有老师特别是教案或是教学资源的一个分享所以我们目前也有在继续的进行一个专案，那大家可以搜寻一下日学class.org。那在这个上面呢我们就很期待能够看到有更多老师或更多现场专家，你可以在上面分享你的自己的教学内容。那在这个平台上面的话，我们会尽量让大家做到很开心的去搜寻相关的资源，你可以分享自己的教案，也可以管理自己的内容。好，那最后以这句话作为一个结束大家都知道这是叶慈所提的一句话，这关于教育方面，那我们希望是能够继续的点燃往后这些火源。那我相信在座的 SA 社群老师都是很厉害的火种老师所以我们希望能够继续把
所有大家这生态系进得更好。OK， 好，最后再一次谢谢瑞思瑞，谢谢。谢谢玉贤，好，接下来我请玉贤先留步，那我们请那个李旺龙老师，他今天有点辛苦，来帮我们颁奖。好，那请台下的观众借一下大家的手，我们谢谢一下居一教育平台在我们十四位课程方面的一个支持，谢谢。好，谢谢。